当时你拿着这个照相机去拍卞老师的遗体，那我觉得是要有巨大的那种精神上的疼痛的。那当然是，这目的很明确，我要把历史真相记录下来。我从1961年到1965年在中共中央高级党校学习毕业以后，接连在两个省参加了农村实行运动。当时我的妻子她在北京师大女附中啊做党总支书记兼副校长。第二年文化大革命就开始了。我们伟大领袖毛主席说，混进党里、政府里、军队里和各种文化界的资产阶级代表人物是一批反革命的修正主义分子，一旦时机成熟，他们就会要夺取政权，由无产阶级专政变为资产阶级专政。在毛泽东思想的光辉照耀下，北京大学无产阶级革命派贴出了第一张革命的大字报，炮轰党内一小撮走资本主义道路的当权派。1966年6月1号，毛主席亲自决定发表和广播北京大学的全国第一张马列主义的大字报。文化大革命开始后，师大女附中有一个教员的老婆袁素娥，她为了泄私愤造谣污蔑，另外学校里的一个副校长李天一，他诬陷卞仲云参加了北京市委进行的所谓二月武装面面。6月22号开了一个空前残酷的这个打人的一个斗争会。在这个会上面，袁素娥一家三口都上台，而且袁素娥还动手揪了这个卞仲云的头发。这是一份工作组审查女附中领导的意见书，他这样记载了卞仲云的简历：党总支书记兼副校长卞仲云，女，48岁，1941年入党，1944年参加工作，出身大地主家庭，曾夸耀自己是带着黄金首饰参加革命的，1958年任县职。就是这个漫画当时是贴在什么地方？当时贴到我们家的大门口。就是像这种大字报，当时家里有几张呢？贴了几？大门外，你大门里边，门外，几处门吧，这都有。闯到你们家来？哎，闯进来，贴的。6月23号，学生。这个在袁素娥的带领之下，100多学生包围住宅，跑到我们家里进行调查，收集无限的材料。这个贴大字报，这是的，这就是他的寝室，他是书房寝室贴在这里。我的房子不是。哦，贴了以后你们也没摘下来。我不让撕。为什么你不让撕下来呢？啊，没，我是，
我也是留着精神让大家看了、啊。就是当时就是一直在家里，一直在家。你当时拍这个照片的时候是从哪个角度拍的？我去正楼梯上。哇，在楼梯上。正往上拍，因为是这儿距离太少。对对对。往上拍，家里也好，外面也好，里面也好，不是，不是。那孩子怎么看这些大字报呢？孩子没有，因为我的方针就是不动，就让大家这历史存照啊，让大家看了。这是卞老师住的。哎，他住房。嗯嗯。对你从大门里面，我朝外看。这个是好像。这是啊，他这个住房这个边住房旁边啊，嗯，这个是卫生间。当时这些大字报一共在你这家里贴了多长时间呢？哦，这个时间呢，从具体贴大字报啊，是在他在世的时候，在世就贴了嘛。这一段时间有多长时间呢？那恐怕就是两三年，因为当时已经呢吵架，就我们宿舍里的院子已经到处开始吵架了。吵架怎么吵？打你，你胡说，那好，你说是在哪儿谁家？你说是他们家。胡明当时大街上一拦一汽车，你别看那时候汽车不多，拦一汽车就去了，就上他们家去了，到他们家就抄。这个红卫兵成群结队的到一个这个批判对象家里面翻箱倒柜，什么都抄，不，更厉害的就是连地板都撬，房屋顶呢、房顶呢都揭开，就是那个老式的房子，顶棚啊，也好，也很好破坏的，给它破坏了，到处是吵架。这个，然后就把东西就往外扔，可以砸碎的东西啊砸，能烧的就烧。像我们这个文艺院子里面就是这个社科院的研究人员吧，书啊就往外扔烧，就当场在院子里面就开始烧，就这样情况。江心陈伯达7月23号在越南园，北京越南园的通话，这里就是这个山东达人，好人打坏人，这个活该，好人打好人误会，坏人打坏人不是什么样，就是山东达人的吧，江心的。所以这原始当时的原始资料原始文件我都全部保留了。8月4号，把这个几个领导干部就集中一个办公室里面，这就开始打了，动棍子，在这以前就打过，在这个时候这一天就是到这棍子更厉害了，那你就办公室挨打就用枪啊，刀啊，这个用的那个民兵训练的假步枪，嗯，这个木棒，嗯，铁皮的这个。枪管，打得比较好，都是那些女学生，都是女生，她没有男生，她是女校嘛，嗯，啊，在这种情况下面，这个就性格不同了。这是那个胡志涛同志，就一个副校长啊，那个同志个性比较强，这个就是胡志涛，哦，就是笔录黄河大合唱的，他第二天早晨呢，他就跑了好几个地方。跑新思维啊，什么这个区啊，你看到那时候已经没人管事了。六月天兵征土恶，有了伟大领袖毛主席的撑腰，过去被压制的无产阶级革命派站起来了，他们向党内一小撮反革命修正主义分子做坚决的斗争。革命的根本问题是政权问题，
北京市无产阶级革命派决心砸烂罪恶满盈的旧北京市委，把彭真反革命修正主义集团所窃取的各项大权统统夺过来。谁敢反对毛主席，反对毛泽东思想，我们就把他斗倒斗臭，让他们永世不得翻身。晚上大概十点左右我才散会以后回家，我就在中原的屋里去，他就告诉我又被学生打了，他把衬衫机器里一看，这个背部啊被学生啊这个用棍子啊用引这个又打了一次。而在这以前前几天，这个夏天洗澡啊，在家洗澡，再去说一下，他说把身上洗干净了，让他们打死。我提议他走开离开，他说我没有问题。他为了保持他个人的人格尊严，是抱着一种决然赴死，明明知道有生命危险，我还是要去。他认为他是清白的。辩论于这种情况，我现在回想起来，自己也没办法。这个天罗地网啊。拜友好早晨，他起得早一些，这个六七点钟吧。起来以后，我这是我住的地方，他就走到这里，走到我的床前，所以他也走，也去学校了。走到这里，我们自己就不要让两人握手了。当时也好，并没有就料到，就是今天就要这个。就不能回来了。平常你们不握手吧？哎，不握手啊。也没有说什么。没有说什么。1966年8月5号这一天的白天，毛泽东在中南海贴出了炮打司令部我的一张大字报。1966年8月5日，大约下午1:30，游斗在校园里开始了。无数只拳头随着“打打黑帮”的口号声落在我的身上，接着推推搡搡，把我带到操场的中心。哎呀，他们那个脸上涂个臭臭，看那样子是白的。其他一点全是黑的，就这样。都是涂的墨汁是吧？墨汁啊，涂的一点，就是眼睛的，这是可以算都看得见。还有鸭子，喊着嚎叫，嚎叫啊！他要不是人家不打，就一棍子打过去了。就这样。如果不叫就。叫的声音不响不行的、啊。就大声叫，这样，啪一棍子走过去。他们都说些什么呢？他就说我是修正人，我是走资派，啊，我是反革命修正主义，我该斗，我该死，就这样这些啊，我亲耳听见了，我在那儿，有的时候我该砸烂我的狗头，就这些吧，而且说一句敲一下脸门，说一句敲一下簸箕，卞仲云敲的是个不土不扫地的簸箕，铁簸箕，胡志桃敲的是个脸门。我那个记得很清楚。那旁边就是那些都是学校的学生，就跟着他。红卫兵，除了红卫兵以外，老师一个都没敢出来。哦，没有人出来，就他们。
我呢是躲在这个实验楼，我在图书室窗子里面偷到看的。这里面有个场面，现在回想起这个父母比个子比是比较高的，我的印象是影视不得放心，我还要在他是灯踩上一只脚，哎，真的就是踩了他一下，真的这样啊！哦，当时他倒下了，倒下了，踩上一只脚，说了让他永世不得放心。嗯，穿的什么？穿的是军靴呀、啊。那时候一几天过后就变了样了，一些女的都换衣服了。穿什么呢？草绿色的军装，解放军的军装啊！教授瞪着那个翻牛皮的，那个牛皮是翻过那个靴子，军靴，军人穿的靴子，军人穿的靴子，就用这个东西踢人呢、啊，啊，是这样。就那女孩子穿着军装系的皮带，完了拿皮带，操你老了的，就变成这样，我都奇怪呀、啊，怎么一下变成这样、啊？本来很，他们五个人在台上跪的时候，我听到有人喊，说到护工房去拿棍子去。就在那天打完以后，我们的宿舍楼的白墙上边就有一大片的血点，而且还有一个血的手印。快死之前的时候是什么时候呢？是小操场已经完了，这些父母兵吃这个旱冰棍，另外让他们劳动以后就散开了。散开了后来找我，我看都不知道找我干什么，后来才知道了，叫我要找，因为我是打扫厕所，要我找这个笤帚，打扫去笤帚。把我带到这个女生宿舍的东边的女厕所。您忙看到的，这个边校长就在这边呢，这个手扶着墙，就是这扶着墙。哎，扶着墙，这个事情，这个他这个衣服上有血迹，当时我还不知道什么原因，事后我才知道，就是他游斗的时候，他们拿棍子打的时候，棍子上是钉了钉子的。红卫兵就叫林莽，你给找一把笤帚来。笤帚来，意思就让他打扫这个，让他打扫当厕所的时候。当我把这个笤帚交给他的时候，他还没有接住，人就从这个墙身边就溜下来了，就倒在地下了。倒在地下了，就晕过去了。晕过去的 有一个女生呢，她就骂她：“你装死啊！你刚才在小灶上你装死，现在又装死。”倒地以后，然后另外一个护卫兵呢，就从这个盥洗室里面弄了盆水，兜头一泼，就这里哈。哎，就为什么那个现在那个衣服上面看到水泡的？好多这个水印子，这个印子嘛，就在这里，一盆水，不是，就是他们没有把冷水把它浇醒，这是我亲眼看见，哎，到了没有多久又叫我去，叫我干嘛呢？叫我到这个女生宿舍的正门，已经把它弄出来了，谁弄出来的我不知道，凡是弄到这个正门的台阶上，躺在那里。另外一个工人，那弄了一个是一个平板的菜，要我跟这个工人老白啊，把面东西抬上车，我又把两个脚一拉起来，哎呀，那个两个脚鞋子里面都是水。这个时候他还没有完全死，眼睛珠子翻滚，向上翻，翻的眼白都出来了，口里面呢，就有白沫，还有血丝。这个
还叫臭臭，臭臭，哎，哼，我刚把那个两个轿椅抬起来呀、啊，还有一些女的封闭都笑，瞅瞅谁笑呢？不是瞅瞅尸首笑，是瞅瞅我笑。小路当时我就明白了，我不是嘲笑一个活的右白胎死的饺子饭吗？是让活着的右白胎死了的饺子饭。一辆平板车推过来，在我的身旁停下。你看，我一看，车上盖满了大字报，上面还压着一把大竹扫帚。我用双手拿下扫帚，又揭开大字报纸。老边，我几乎叫出声来。他的两眼直愣愣地睁着。快快赶紧送医院，他们凶神恶煞地向我吼叫。黑帮，你不好好改造也是这个下场。我被他们推上桌，关进了办公室。怎么知道那个卞老师出事儿了？晚上下班又回到家里面，回到家里面大概是八九点钟，我楼上邻居有电话的，去接电话。哎，接电话，是学校里面的人事干事告诉我说卞仲云呢在医院受伤了，所以就去了，就带着三个小孩子，小的孩子去了。等一到那儿时候，我父亲和弟弟妹妹已经在那儿了，他们就在这个邮电医院一进门的这个左手边那个小房间里。各委会的成员呢，他们几个人就出面，他们负责人当时就是各委会成员，你看。是大人不中，这个是原件。李松文，是个教师，唯一的一个教师。母亲的这个头上，就是这个一个右边的这个头的后部一个窟窿，右臂这个上臂上也是一个血窟窿，那个血还在往外渗。两个这个当时没看着下半身，就是脸上都是就是浮肿。后来我就和父亲就到另外一个房间，我们两个就抱头痛哭，内裤上就有大便。哎，对对对，有大便。当时父亲看了这个，那爸爸看了这个以后，就不能控制自己，就在他的小房间里就趴在地上。当时夏天嘛。铺着席子，他就把那个席子啊用嘴啃了好几口，都啃烂了。王经理啊，就是说了就流眼泪。哦，您跟他在一个办公室、啊。对，我同他是一个办公室，我们很熟的，所以他就这个情况告诉我们，我们都很同情他。哎，觉得这个运动怎么搞成这样，把这些孩子都弄得这么野蛮，嗯，怎么可以把老师打死，这个好像是过去从来没有听说过的。
知道这是谁，我又不能去单位了，我就给当时我们所里的这个招安派头头写个请假信。德信同志，他姓张，叫张德信，他是革委会负责人，在文化大革命运动中，在对待叛徒反革命分子歧视前的问题上，我犯了错误，性质是严重的，我决心彻底和这个反革命分子划清界限，彻底揭发，彻底检查，完全回到革命立场上来。昨晚回家知道发生了一件事情，我爱人死了，因此需要请几天假处理后事，我可能也要休息一两天。疫情文化革命小组批准并向支部请假。王金瑶老师他有一个非常让人震撼的震惊的举动，是他妻子被打死以后，他第二天啊就买了一个照相机，把他妻子的遗体拍下来了。您知道这件事吗？不知道，他从来没有跟我说起过，我就知道他这个事很伤心。想知道卞老师被打死以后，大家有什么反应吗？就是第二天早上，学生都坐在教室里，当时每个教室都有一个有线喇叭。我当时文化革命委员会的副主任是一个高三的这个学生，也是红卫兵的负责人之一，在广播喇叭里说，昨天晚上卞仲云死了。教室里当时好像静了一下，然后有人好像议论了几句什么，可是话题很快就转到别处，好像死了一个人，他是牛鬼蛇神，他被打死了，根本就不被当做一件事情，甚至不需要被议论一下。这是谁写的验函？这个事情现在还没有谜，还没解破。嗯，老王同志，老卞在吕附中为党工作17年，他是什么样的人，我们心里清清楚楚。无产阶级文化大革命刚刚开始，老卞同志就被活活打死。据亲眼看见的人说，他被很多带钉子的粗木棒和板凳腿乱打，发下跪，发挑土，挑不动就乱棒猛击头部上身。他后来又被发去扫厕所，刚登上第三层台阶，他就一头倒在宿舍楼的台阶上，当时大小便失禁。我是一个普通的教师，我不愿意写下我的名字，也不愿暴露我的笔迹。师大吕附中一教师，8月8日20。中国共产党中央委员会关于无产阶级文化大革命的决定，1966年8月8日通过。一，
革命的新阶段。当前开展的无产阶级文化大革命是一场触及人们灵魂的大革命，是我国社会主义革命发展的一个更深入更广阔的新阶段。毛泽东同志在党的八届十中全会上说过，凡是要推翻一个政权，总要先造成舆论，总要先做意识形态方面的工作。革命的阶级是这样，反革命的阶级也是这样。实践证明，毛泽东同志的这个论断是完全正确的。资产阶级虽然已经被推翻，但是他们企图用剥削阶级的旧思想、旧文化、旧风俗、旧习惯来腐蚀群众、征服人心，力求达到他们复辟的目的。无产阶级恰恰相反，必须迎头痛击资产阶级在意识形态领域里的一切挑战，用无产阶级自己的新思想、新文化、新风俗、新习惯来改变整个社会的精神面貌。在当前，我们的目的是斗垮走资本主义道路的当权派，批判资产阶级的反动学术权威，批判资产阶级和一切剥削阶级的意识形态。当时反正是啊，当时那就是那北京是到处杀人。初三二班的学生管我们，管我们怎么管呢？整天拿着皮带，拿着就是天天到我们屋子里头，就是叫我们早请示晚汇报，向毛主席这磕头鞠躬的，然后就是就打，就抽嘴巴，拿皮带打，反正就这么打。第一个就是一个老太太，就说超出地气了，就给打死了。打死了学生也还有点害怕，结果就开会说什么，就是江青啊、谢福志就说谢福志关局长嘛，说这是老太太藏变天账，责任自负，学生没有任何红卫兵造反没有任何责任。这话一说，一下子北京城那就打，北京打死的人比任何一个城市都多，是最严重的。就两个学生把我叫到一个小黑屋里了，就是那个宿舍也有黑，就是靠南那边，那靠北那边朝南那个有个小黑屋，就问我多少岁，那时候我四十多嘛，四十，后来就拿皮带就戳了我44下。我回到我们原来中学35中是15条人命，学校里头外头不知道，那会儿那个楼现在就马上就要拆了，它的5楼是音乐教室，就那么一个，是在那屋子里头打死了13个，还有2个人是一进来看着尸体，趁着红卫兵不注意就跳楼了。那个时候北京差不多每个中学如果你里外算大概都是在5条到10条人命。北京6中不就是干部非常多吗？是红色恐怖万岁，打死多少人？最多的就是他们学校吧。嗯、这帮家伙是最厉害的、你没听说哪个平民子弟学校闹得这么厉害的？我姨跟我讲了，说她就看见那收尸车来，扔上去的一个女的，穿着是黑丝袜，说腿还在抖。首先在西城区蔓延，一个是吕三中，吕三中的书记、校长叫沙平，再还有一个是就被打死了也是啊，打死了，那也很惨，很惨的。这个生儿日死的一个更惨，喝痰盂的水啊，这侮辱啊，这样的。我绝不能自杀，因为自杀是叛党啊，自杀你也得给你扣个帽子，
所以我就心想，我可不能，我不能再戴上一个叛党帽子，来给孩子以后都是给他们都是带了一些灾难。我想，我才不走这条路的。您打死我是你的事儿，我绝不能自杀。我当时思想就是这么个思想。再有一个就是八中校长是华锦，华锦嘛是这样，是挂在暖气上面。北京师大女附中的红卫兵宋彬彬给毛主席戴上了红卫兵的袖章，毛主席问他叫什么名字，他说叫宋彬彬。毛主席问是不是文质彬彬的彬，他说是。毛主席说要武嘛。而且这个史啊，从四大女附中一史到全国去了，那是几百万人的史，都是大同小异，但都是这样被认为这一例的史。人拉的人拉，这不就是开始就给了全国人民一个例子，唆使这些年轻人就打人、打死人，是从这里开始的。具体打死了多少人？就是说有没有大概的数字？哎，有啊。1770几是就是八月份的，哦，就这一个月就打死了1700多人。哎，我的一个同学是所谓资本家，他是弄到南八中，一共7个人跪在那儿打了一宿，当场死了3个，是2个，他算活下来了。那时候什么刑法都用上了，就是什么呀？因为共产党过去宣传日本的什么。老虎凳啊，灌水啊，胡椒面啊，反正这些那方面全失手了。那就是那时候就是协同论嘛。谭立夫现在是故宫博物院党支部书记是什么？他就是提出这口号，叫老子英雄而好汉，老子反动而混蛋嘛，就是他嘛。你那么有才华，对当时的现象你是怎么想的？哎呀，我最愚蠢了，所以说起来你都不可能相信。我的悲哀也就在这里，我还非常的兢兢业业的干，而且干得很彻底。这个四大女附中的前身是女子师范大学，他们接受了一大批最珍贵的古典文集，那这个古典文集啊，就扔在地下没人管的。哎呀，我一看不得了，这个不得了，康熙年间的，这个手一碰就破的来了。还有个什么叫24史，还有这个诗类丛书、进士子集，我都全把它整理出来，装玻璃柜啊。这些东西现在是无价之宝。应该说我很有很，我为什么还会这样呢？我老师还真是觉得应该改造了，你可以不可理解了？我跟你讲了，那个对党的这个崇拜的信仰，觉得自己也许我这个小自然界思想太厉害了嘛，我还必须要，是我必须通过工作要做出去。无产阶级文化大革命，只能是群众自己解放自己，不能采用任何包办代替的办法。要信任群众，依靠群众，尊重群众的首创精神，要去掉怕字，不要怕出乱子。毛主席经常告诉我们，革命不能那样雅致，那样文质彬彬，那样温良恭俭让，要让群众在这个大革命运动中自己教育自己。焚尸炉烟筒里面飘出的一股烟呢，我也把它拍下来。就这样的一个人呢，就最后冤魂就化作一股青烟。跟我母亲两个人，我就跟我妈讲，我说没有活的意思。当时我听到邻居啊有一个自杀的办法，怎么自杀呢？他
他也是母子两个，就是有个铁丝啊，把这个手绑了，这个手也绑了，然后就放在电线上一缠，那电开关一拉，就同归于尽。我妈就讲：“儿，我跟他一起走吧。”然后这样子写了一张很简单的大字报，说我14岁就参加革命，我说你还是误编，说我是特务，我现在以实来表我的心，我说毛主席是不可能知道我的，我希望你们大家所有邻居们大家能理解我这么一个人。回去以后，我爸就给贴纸给我妈一帮，给我自己一帮，我们两个人同坐在一张木板床上，大概是拉线开关。一拉线一拉呀，啪啪，一个报纸炸掉了，没死成。灯泡炸了、哦。主要的原因后来问了物理老师，因为你们两个人没有一个人接触到地面，如果有一个人接触到地面呢，就死了，电就通过去了，绝缘了。我该是没死成嘛，我说我死掉了。后来该是再起来，他没死成，他没再勇气死去世。当时死的时候啊。非常之平静，就是解脱了。举国会没有地方安置，没有的，因为不承认当时是黑帮，地有矛盾的。就是当时你把这个小小的灵堂，就是放在这个书柜里的是吧？哎，对。当时一关上以后，人一看就是书橱，书橱外面挡住了。人一不在的时候，一打开，把它这个伪装起来，就是这个书柜是吧？就这个书柜，这个书柜。哦，这书柜。这个小小的灵堂在这个书柜里放了几年啊？总有3-4年吧。哦，那不是那没人，那就是放在这里的。过后在地上，放地上。哦。就是这个窗口是我的书房，通我的卧室。在文革以前，早晚在他离家还有下班回家的时候，我就经常是张望啊，看了，哎，看着回来了没有，看着回来就高兴了。走了以后也知道在上班了。他遇难以后，所以这个窗口啊，就是我的这个空空的盼望啊，自己。然后在他牺牲以后，我的儿女儿、同事女儿两个人经常跪到我的床上看望我，就这个窗口。就是这样，就是想念他，指望啊，经常看，幻想啊，他是不是能回来？40年后，我找到了那位写匿名信的善良的女教师，她已经75岁了。她给我讲述了当年卞中云校长被打致死的前前后后。但是他没有同意我为拍摄纪录片的录音和录像，他说还不是时候。这个学校是不是领导干部的孩子特别多？哎，对的，而且是这个中共中央几个常委的女儿或者是侄女孙女都在这个学校这个学习过上学。实际上可以说这个学校啊是一个皇家女校。老二老三去北大化，孩子们走的时候，我们都这个让孩子们呢向妈妈告别。
我是一个激进的民主主义者。在当时来讲的话，我之所以往墙口上冲，就是为了争取。而好多人都是这样。这个抗日战争后期啊，我从重庆这个转学到成都的燕京大学，我同一些失去关系的地下党员联系了以后，我们逐步的就在成都组织了一个青年革命团体，名字叫做荣社，其中就有卞仲云。1944年，我在成都美国新闻处主编了一次时事图片展览，进行反法西斯战争宣传民主的展览会。我当时这个拍了一部分照片，这个图片展览里面首先是宣传反法西斯战争的胜利，同时鼓吹民主，反对国民党的一党专政。这个展览会啊，在成都啊是空前的。这是类似展览会的主会标，大红佛就是用大西洋宪章上面的，但是原是罗斯福的话是吧？其中有说要有各种自由，要有免于恐惧的自由。这个反法西斯，这个就是李承志。李承志在当时就参加了这个双十一运动的时候，同国民党四川省政府谈判的这个代表团的负责人。我后来上大学的时候，先上的复旦大学，复旦大学学新闻系，学新闻系什么意思？什么目的呢？我并不想做新闻工作，当时就想啊，想做搞治义革命，以革命为志业，就感觉这个新闻系嘛，这个没课程呐、啊，没读书课程呢，搞这个。到了成都以后啊，进了燕京大学。燕京大学因燕京是从北京去啊，五四的129的传统民主去了。去了以后，这个是一个教会学校。哦，这个时候就开始啊，受到这个教会的影响。我不信，我并不信这个，我是无神论者，不信了。但是宗教的这个宗教的精神呢，那风气啊，我受了感染。什么风气呢？理想啊，对不平，对世间的不平呢、啊，不什么，只是。然后就后来就说，后来我家里那个到处都是基督教的这个绘画什么，就是耶稣的受难。这个圣母子啊，当时你看这个我非常欣赏这张画，非常动人。这个你当时感觉到了什么呢？仰对眼睛，里边表现了人类最深层的爱。最后的晚餐，就人的背叛。卞老师去世以后，你好像一直生活在那个记忆当中，这么多年来，记忆中呢，我身上背着十字架。什么十字架？我这样的一个典型的事件，一个惨案，我认为啊，是个人的问题，个人的生命，一个家庭的毁灭，这个摧毁吧，摧毁。但是啊，不仅仅是个人问题。耶稣上十字架的时候，自己扛的十字架，我啊，这40年来，
我是在帮助抗世家，我现在还扛着这样一个历史事件，我有责任，只有我有责任，包括我的孩子在内，他们所理解的、所感受到的、所想到的都不能同我比，因为我是亲身经历者。如果我不把这些的真相这个也揭露出来的话，那就是我没有尽到责任，用我一句话，我就白活了，这是我的不可推卸的责任。另外我这个老板，我们很重要的一句话，我就跟他说，我说我有这样的事情，我要做这件事情，我是希望你能够支持，他同意了，有这个前提我们才结婚。伯母已经和你生活了多长时间了？30多年了。他很同情我的不幸的遭遇，对我一直照顾得非常好。这个他对我及孩子不是亲生胜似亲生，感情非常非常的好。文革后，你起诉过袁素阁？先生不予起诉。为什么不予起诉呢？罪他承认有罪。啊，就是。但是时间过了。袁素阁。啊，就袁素阁。并检察院办公厅对王公代表建议的答复。嗯。人民检察院，这是编号。就承认他有罪，但是为他辩护，辩护以后是不予起诉。那些公检法都打碎了，就不管了。但是他还有一个，和根据一个是这个不予起诉、起诉起一个问题。你是81年批的，他那个批复是怎么说的呢？那给你看吧，这是有啊，大夫，你看，因此据此，我们认为西城区人民检察院。这个80年的吧，西检这个对原所不起诉的决定应予维持，法治其民，人治其师，官官相护，何患无辞啊？这是最后你接到这个什么？接到他这个批文以后，就给接到后面后你写的这个，嗯，你当时写这个的时候你是怎么想的？我不服啊，我不服，我批不我就批。
你看手表。哦，当时手表你看拉成这样。哎哎哎，全都拉坏了。哎，是手表，是他的工资证。啊，这个这个，是，是。手表，他的表，这是，这是他，他这个怀表，继母的遗产。哦，继母的遗产啊。嗯，战地服务团。嗯，这个战地服务团是最早的了啊。啊，最最早的。嗯。头发。嗯。头发。你看这个表是停在了3:40上，啊，对，是，嗯，说明3:40的时候这个表就给弄坏了。哎，对。这是什么？窗口从嘴里面掏出来的药脉，你觉得这些东西将来是要保留在文革博物馆的？那当然是，嗯，啊，那当然是，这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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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事情呢，有什么？你看，你看，这个这是身上的窟窿。动啊，嗯，流血，黑伤口，嘴里面，嗯，哦，你看这么多血的，对对对，你看你看，对对对，那不是，你看，这咋的，嗯，嗯，哎呀，这么多的，嗯，嗯，对，全是血的，嗯，还血的，嗯，这受了，后来是是我们孩子们带带去准备给他包起来的东西。这都是医院剪开的了，嗯嗯，都已经，啊，这都都都都，哎，对对对，嗯，弄地下，而且还泼了水什么吧，嗯，啊，这个就是一个，啊，哦，这是裤子了，嗯，裤子这样，粪便，嗯嗯。分别了，嗯，分别，嗯，对，当时那个被打以后，大小便都失禁了，哎，这有的，分别，这有，你看这个，这个是短袖衫，嗯，袜子，嗯。这是纺绸的衬衫呢，这上面写的这些是你看那个我得看，你得看吗？能看出来是？能能看出来？我哎呀都没看，当时都没看，当时是回的是实的，能看得出来吗？嗯，看不出来。啊？你看看，先看。就是打倒啊，打倒的倒字，嗯。就是在衬衣的背后是吧？啊，不，你看，你看，啊，哎呀，我是第一次，其实第一次动的，上回就是把它拆开，现在纽扣和扣着了。这是医院剪的，嗯，是这样，这是反面。你看，这不是扣着和扣着这儿吗？对。啊，对。哦，扣在里面的手绢。两个手绢啊，嗯，两个手绢，
这就这当时都没动过，嗯，也没动过，嗯，不给给他，这已经39年了，这是第一次打开，哎，第一次，上一次就是那个整的完整那个是是对，土还在里面，里面土。卞老师最喜欢什么音乐啊？黄河大合唱里面的黄河颂，保卫黄河，另外还有就是我们进入太行山的时候，在太行山上，在太行山上是正好是年底，45年年底，我到了晋冀鲁豫军区，这个开年欢会，我们新到的，新到的他们这个新年有年欢，同时又得欢迎我们，也让我一毕毕要我们唱歌。我都不会唱，他平时个人是喜欢唱，我们唱的这太阳人，自由自在。从陕北广播电台就在这个太行山，嗯，你说那个是什么临时总社，1947年延安撤退以后，晋冀鲁豫边区在这个太行山武安县成立一个临时总社，同一个陕北台，陕北台的一个集体的临时电台，当时他们没有准确的这个钟表吧，这个钟表，结果就借了这个变了这个表，他一直就是来计时，在那说，哎，这就是用了一个什么这个，哎。哎呀，这是我的心事，我跟你说，这东西，我死了，如果有骨灰盒的话，我上面写8个字：我生于梦想，死于梦想。广大的工农兵、革命的知识分子和革命的干部，是这场文化大革命的主力军。一大批本来不出名的革命青少年成了勇敢的闯将，他们有魄力，有智慧，他们用大字报、大辩论的形式，大鸣大放、大揭露、大批判，坚决地向那些公开的、隐蔽的资产阶级代表人物举行了进攻。在这样大的革命运动中，他们难免有这样那样的缺点，但是他们的革命大方向始终是正确的，这是无产阶级文化大革命的主流。无产阶级文化大革命正在沿着这个大方向继续前进。文化革命既然是革命，就不可避免的会有阻力，这种阻力主要来自那些混进党内的走资本主义道路的当权派，
同时也来自旧的社会习惯势力。这种阻力目前还是相当大的、顽强的，但是无产阶级文化大革命毕竟是大势所趋，不可阻挡。大量事实说明，只要群众充分发动起来了，这种阻力就会迅速被冲垮。由于阻力比较大，斗争会有反复，甚至可能有多次的反复。这种反复没有什么害处，它将使无产阶级和其他劳动群众，特别是年轻一代，得到锻炼，取得经验教训，懂得革命的道路是曲折的，不平坦的。五，坚决执行党的阶级路线。谁是我们的敌人？谁是我们的朋友？这个问题是革命的首要问题，也是文化大革命的首要问题。党的领导要善于发现左派，发展和壮大左派队伍，坚决依靠革命的左派，这样才能够在运动中彻底孤立最反动的右派，争取中间派，团结大多数，经过运动最后达到团结95%以上的干部，团结95%以上的群众，集中力量打击一小撮极端反动的资产阶级右派分子、反革命修正主义分子，充分地揭露和批判他们的反党、反社会主义、反毛泽东思想的罪行，把他们最大限度地孤立起来。这次运动的重点是整党内那些走资本主义道路的当权派。16，毛泽东思想是无产阶级文化大革命的行动指南。在无产阶级文化大革命中，要高举毛泽东思想的伟大红旗，实行无产阶级政治挂帅，要在广大工农兵、广大干部和广大知识分子中开展活学活用毛主席著作的运动，把毛泽东思想作为文化革命的行动指南。各级党委要遵守毛主席历来的指示，贯彻执行从群众中来到群众中去的群众路线，先做学生，后做先生，要努力避免片面性和局限性，要提倡唯物辩证法。